大家好，我是龙儿。家里面的洗洁精空瓶不要再扔掉了，将它一截两半，别提多实用，解决了家家户户的大难题，还节省了一笔不少的开支呢。洗洁精大家都非常的熟悉，是我们生活中每天都要用到的清洁用品。一般情况下，洗洁精都是用这种的大洗洁精瓶子来装的。而这种的大洗洁精瓶子用过之后，很多朋友都是直接随手将它扔进了垃圾桶里面，因为像这种的洗洁精瓶子卖也卖不了钱，放在家里边吧又觉得没什么用处，还占地方。其实像这种的洗洁精瓶子，我们完全可以把它利用起来，只需用剪刀把它剪成两半，全家人都抢着用，朋友见了也夸聪明，一下子就节约好几十。操作之前，先来给大家分享一个去胶带残留的小方法。因为洗洁精它本身上面贴了一层广告纸，我们把它撕掉之后，就会有一些胶带残印残留在上面，怎么抠都抠不下来，就算是用刀刮都很难刮下来刮干净。今天教给大家一个方法，用抹布轻轻一擦就没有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胶带残留特别顽固，用剪刀来刮都没刮掉。其实并不用那么麻烦，我们只需要找出家里面的风油精，将风油精滴在有胶带残印的地方，问题比较严重的我们可以多滴上一点点。滴好之后，用手将它涂抹开，涂抹至每一个有脚印的地方，让脚印充分的吸收风油精。风油精大家都非常的熟悉吧，在夏天的时候，基本上家家户户都会配备上那么几瓶，在生活中有许多的用处。涂抹均匀后，将洗洁精瓶子放在一旁静置2分钟。2分钟过后，我们现在找一块百洁布轻轻一擦，简简单单几秒钟，当我们把百洁布拿开的时候，奇迹就发生了。可以看到现在上面的胶带残留已经一点都没有了，非常的干净。胶带去除干净后，我们还需要用热水将洗洁精瓶子里面的剩余洗洁精残留冲刷出来，这样后期操作起来才会更加方便。接上水之后，我们来回晃动大概5-6秒钟的时间，再把盖子拧开，里面的大量洗洁精就被带出来了。而这些洗洁精残留还具有很强的清洁能力，所以呢，千万不要浪费。我们可以在吃完饭后洗碗的时候，将这个洗洁精瓶子清洗干净。这样一来，洗洁精瓶子里面的洗洁精残留还可以用来清洁碗筷，就不会被浪费了。大概冲刷个5-6次，我们的洗洁精瓶子就洗干净了。洗干净后，用干毛巾将表面的水分擦一擦，洗洁精上面的这个鸭嘴也要擦一擦。擦干净后，把鸭嘴放在一旁备用。下面我们来观察一下洗洁精瓶子的表面，可以看到它的侧面的所有地方都有一条细细的线，而这一条线就正好把瓶子一分为2了。仔细的看就能看得清楚，其实这条线也是瓶子的缝合线，在底部看起来最为明显了。今天我们就要从这条线来下手，将洗洁精瓶子从中间剖开，一分为2。为了操作起来更加简单快捷，我们可以选择从洗洁精瓶子的中间部分开始切，用美工刀在中间先划上一个小口子。洗洁精瓶子还是有一点硬的，所以我们划的时候要注意，不要划到自己手上了。划上这样一个小口子后，现在我们就可以用剪刀来操作了。用剪刀顺着洗洁精空瓶上面的这一道线来剪，就比较轻松的多了。我个人感觉比美工刀要好用许多，而且用起来也更加的安心，不容易伤到自己。当然，如果你个人用手工刀感觉比较好用，比较熟练的话，也可以用手工刀来把它剖开。剪刀上面转角的这个地方要注意转弯，而且下面还有一层，所以这个地方剪起来是最麻烦的，因为我们不仅要剪到上面的这一层，还需要将下面也给它剪断剪开。顺着纹路剪，一直剪到洗洁精瓶子的最底部，像这个位置我们就不要再剪断了，底部要完全连接在一起哦。剪好后，现在这个洗洁精瓶子就可以打开了，可以看到非常的灵活，里面也被我们洗得非常干净。
但是可以看到洗洁精瓶子里面还是有少量的水分，用毛巾将水分擦干。接着找出打火机，用打火机烤一烤，沿着边缘处将它烤一烤。因为像这种的塑料罐子，不管是我们用剪刀剪开，还是用刀切开后，上面都会有一些毛刺和不平的地方。所以说我们用打火机烤一烤之后，可以把这些毛刺烤掉，会让它变得比较光滑，这样摸起来就不会伤到手了，在后期利用的过程中也会更加安全。但我们要注意，在烤的过程中，每一个地方停留的时间不要太久，不然的话，我们的洗洁精空瓶就会被烤坏了。烤好之后，我们可以用手来摸一摸，试一试，摸上去比较光滑，不刺手，就说明已经烤好了。这样我们的洗洁精盒子就改造好了。那么到底有什么用呢？相信聪明的朋友早就已经猜到了。像这些各种各样的比较危险的工具，家家户户都有吧？因为这些生活用具在我们的生活中起到了很大的作用，可以说是每天都用得到。比如说剪刀，还有我们的胶把钳，以及我们的手工刀和手钳子等等，这些东西是每家每户都会用得到的。但是每一次用完之后，我们发现放在哪里就找不到了，于是很多朋友都会买一个放工具的工具箱在家里面，每一次用完之后都会用工具箱把它们收纳起来。但是买一个工具箱少说也得要好几十上百块，很多人都不舍得。对于一个全职家庭主妇的我来说也是不舍得的。但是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只是把这些刀具工具放在外面的话，家里面有小孩，那可危险了。小孩都是喜欢模仿的，看到大人用过，他们也特别的好奇，也会拿着去玩耍，这样就太危险了。所以说势必要把这些工具收纳起来。那么又不想买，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家里面的空洗洁精瓶子利用起来了，把它们一个一个的放到我们刚才改造好的空洗洁精瓶子里面。可以看到这个洗洁精瓶子，它里面的空间非常大，我们刚才那么多的危险工具都一并能够装进来，而且里面还有许多的空间都没有被完全利用到。装进来后，我们把鸭嘴再取过来，将上面的吸管拔下来不要，只需要上面的这个盖子就可以了。盖子上面的这一点管子并不会妨碍我们，直接将它拧紧，这样一个简易又好看的工具盒我们就有啦。怎么样，这个工具收纳箱还不错吧？外面看上去就是洗洁精瓶子，但是它却是一个洗洁精瓶子的收纳箱哦。小巧还不占地方，在家里面的哪里都可以塞进去，简简单单轻轻松松的就给我们节约了几十上百块钱，是不是非常的棒呢？有了它之后，我们再也不用担心工具每一次用完之后下一次再用就找不到的情况了。最重要的是外形也特别的美观小巧，比工具箱拿起来还要顺手，需要用的时候直接将盖子取下来，工具箱就可以轻松的打开了，想用什么拿什么，非常的方便，而且还特别的安全。工具放在里面也十分的整齐，并且瓶口处我们可以用它自带的鸭嘴来进行收紧，除此之外还可以用矿泉水瓶子，这样也可以把收纳箱关闭起来，是不是非常的棒呢？所以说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进行选择，真是解决了我们家里面的大烦恼，而且还能给我们的生活带来许许多多的方便和便利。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加收藏哦。那么本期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